Hello， 大家好，我是台南微光眼镜的长工。那今天这个就是我们台湾文创品牌 Classical 我们来聊聊它在2018年最新的一个三个款式。那相信很多人都对这个品牌不陌生哦，它也算是现在台湾的文创品牌里面算是相当受欢迎的一个哦。当然，第一个就是说它的品牌 image 就是我们的韦氏牌，再来呢，它本身对它的品牌形象也塑造的相当的棒，它的东西相当的文青复古，所以也深受年轻人的一个喜爱。那我们现在聊聊这个品牌的一个东西哦，它长工卖这个品牌在卖的相好久了，好几年了。它有一个东西让长工相当就是说非常称赞，就是说它的材质哦，它的用料其实真的都相当的棒。哦，基本上它的金属部分大部分都是以纯钛的下去制作，所以以长工卖到现在完全没有遇到有什么譬如说掉色啦、腐蚀啦这个东西都没有遇过，也就是说所以它的用料啊什么各方面真的是相当的有水准。好，那我们先来看，这是它今年特别推出的三个款式哦。我们先来看看这两个款式，它是醋酸纤维跟纯钛的一个结合，那它有分两个款式，一个是比较圆一点，一个是稍微圆中带方的一个款式。那这个系列呢，它有个什么特别的地方？它整个纯钛的部分呢，是以薄片的有弹性的贝塔钛去做压制的。这样子是什么现象呢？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它的镜架是有弹性的，包括镜脚都是非常有弹性。然后重量也非常的轻，所以你的佩戴舒适性会相当的好，包括算你的头很大它也可以戴。那鼻垫的部分呢也是纯钛打造，所以基本上整支镜架除了螺丝以外金属的部分都是纯钛。那它这次也采用了一个比较新的经过压制一个防变形的一个醋酸纤维材质去制作，所以它第一个它会比原本的更为轻薄，重量更轻，然后也比较不会有变形，醋酸纤维难免会有变形的情况，但是它使用这种新的经过处理过的醋酸纤维可以避免变形的一个现象，所以呢它的佩戴的舒适性上是非常的好的，所以这个可以让大家参考一下。有两个型，圆的跟圆中带方，那这两个框型呢其实男生女生都是，那每一个型都各有五个颜色哦，是他2018年最新的一个设计。这个佩戴的舒适性长工自己也戴过，因为它的宽度够，长工可以戴哦，那表示说全台湾大概90%的人都可以戴，没有问题，所以舒适性真的是毋庸置疑的，欢迎大家来尝试看看。再来第三个型，这个型比较特别一点，对 Classical 稍微有了解的朋友都知道它大概有90%的眼镜都是圆的，那他特别推出了一个大方，很大方形，再来呢，金属角，这个是纯钛打造的，那而且呢，也多了鼻垫，那鼻垫一样是纯钛去打造，但是它跟刚刚我们介绍那个型不一样，就是什么？因为第一个，它的框面是大的，是厚实的，所以它搭配的镜脚也是属于比较厚实，这样可以让你戴起来的整只眼镜的稳定度会比较高。它戴起来是一个，如果说你是喜欢大框面的，喜欢这只眼镜稍微粗框一点的，它的框面可以符合你的需求。镜脚搭配金属脚，这只琥珀色它的金属脚用的是古铜，可能不是那么清楚，我们换另外一个颜色来看，亮黑配上亮银，整只眼镜又有一个层次感，不会说整只眼镜让你戴起来都就只有厚重，有一个层次感，让这只眼镜金属的镜架更好调整，金属的鼻须佩戴你不用担心说会容易塌或者容易滑，所以它非常适合我们东方人来做佩戴。再来一点，你会发现很特别的一点，这个型你会不会觉得跟太阳眼镜的型非常的像？这一款它也非常适合制作有度数的太阳眼镜哦。那它做成太阳眼镜之后呢，它的型就会真的跟现在很多蛮韩系的太阳眼镜的型会相当的接近，但是呢它会比韩系的镜框的佩戴的舒适性更好，所以喜欢 Classical 的朋友真的不妨可以试试看这个款式，它不会让你失望的。而且
相信如果是认识我们微光眼镜稍微久一点的朋友都知道，我们长久以来一直相当支持台湾的原创品牌，所以呢，现在我们原创品牌只要来我们店购买台湾的原创品牌，我们都是加上镜片配得好。那前阵子长工有帮有一个镜片厂商，也是我们台湾相当大的镜片厂商，现在也被法国伊斯路所并购了。有谈到了一组镜片相当优惠的一个情况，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可以提供极超薄1.67非球面的镜片，而且是不限度数，配到好。所以你买这支镜架，像这支镜架，它的定价是5680 ，Classical 是全省统一售价。我们就是5680不限度数配到好，那用的镜片是什么呢？1.67极超薄非球面，就算你是近视1800度，一样是5680；你是散光500度，一样是5680。哦，这个那常常有的朋友会有一个疑问呐，问说为什么你可以做这样子不限度数？你是在拼价格？我说不是在拼价格，因为其实我们从以前卖 Classical 的镜架，我们都在推广 Classical 这个台湾的品牌的时候，在当时 Classical 还不是那么有知名度的时候，那好几年前的，我们就都是买镜框送镜片。我相信很多在微光眼镜买过 Classical 的朋友都知道。那我怎么现在可以做到不限度数的？就是我们刚刚跟你聊到的，是镜片厂商，因为说真的，不限度数一般眼镜厂真的没有办法啦。那真的是有厂商在后面的一个支持，我们才有办法去做到这样子。那我们也跟厂商谈好了这样子的东西，哦，那个厂商就说他们在这一个我们要办的这些优惠活动的这些范围内呢，他都可以提供我们，所有不限任何度数的镜片的价格都是一样的。那就有人常会跟厂工讲说，那你何必这样做？你还是一样照做嘛，啊，超过度数的算你赚到啊。可是这个不像长工的个性啊，长工个性就反正我的成本都是一样的，那我为什么不能拿来回馈给我的客人呢？尤其是长工自己本身也高度近视，那从小配眼镜都很贵啊，我相信高度近视的人听到这个心有戚戚焉吧。对，所以既然厂商愿意提供不限度数，而且又是镜片等级不错的镜片，那当然我们就可以回馈给我们的消费者哦。因为高度近视的人通常就不外乎什么呢？镜片很贵嘛，镜片很厚嘛。那我们是用到折射率 1.67， 已经是现在安全镜片里面第二薄的。好，哦，然后而且你不管你是高度散光或者是高度近视，嘿，我们都可以相当就是相当亲民、相当优惠的价格来佩戴一副眼镜，也让大家一起来支持我们台湾的一个文创品牌。哦，这才是长工的一个初衷。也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支持我们台湾的文创品牌。好，谢谢各位。